名叫 Teacher Charlotte。那今天我很开心，因为我们有一个小助手，那他的名字叫 Joel。嗨，大家早安。早安。那我们今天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今天我们要学两个重点，第一个是 knee bend， 那我们怎么把脚关起来？来，我们做一下 knee bend， 蹲，安身子。那记得我们在做 knee bend 的时候呢，要身体保持直立，然后后跟腱要往后压。那我们可以做一次 rises 吗 ？And up， and down。那记得 rises 的时候，膝盖不能弯曲，一定要伸直。然后上去的时候要找好你的平衡感哦，不可以把掉下来。那我们今天要做的 exercise 呢，要做三个 knee bend， 三个小蹲跟一个颠。那我们再做多一套，再来把脚打开到 first position， 很好。来，我们一起做三个 knee bend， 很好。那记得我们在做这一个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做一次给我看吗？要看到小钻石。好，伸直。那我们也是做三个小蹲，好，颠 ，and 下 ，OK。那我们重复一次，然后再来，手经过 rubber hands， 到 first， 到 fifth， 打开到二位，再回来预备位。OK， 那我们开始一个音乐吧。记得在家多练习哦。今天我们就到这里。